今天我找了一个30的小鱼缸，再给你们分享一个比较适合新手的水草缸开缸的过程。这次呢，我准备用矮珍珠来种一个草坪，给你们看看无碳养矮珍珠它到底好不好养。首先咱们计算水草泥油量的时候，厚度一般都是按照3厘米或4厘米来算的。现在算完以后呢，它是 1.6 升，咱们给它用个 1.5 升的也差不多吧，这个没有什么问题。现在把这个水草泥呢给它整理的稍微平整一点，你看这个厚度呢，它种水草它是刚刚好的。平时经常有人问我，为什么有人开缸都要垫一些火山石再铺水草泥呢？你看咱们一般呢做草坪造景都会在里面放几块石头什么的，等水草长满以后，看起来呢不会单调，它会更自然。但是像这样摆的话，那这个石头后面它只适合种后茎草，你种前茎草它是看不到的。所以现在呢，把这个位置给它加厚一点，你看给它堆一个坡度起来，这样再看的话，它相对来说不就更自然一些了吗？像前茎水草的根系跟后茎不一样，它不会越长越长，它就2-3厘米的样子。所以有经验的朋友呢，先垫火山石，上面呢再铺相应厚度的水草泥，它又省泥还不耽误水草的生长。它不是说2-3厘米的厚度就要垫石头进去，那样反而会影响水草的生长。就这样把水草泥给它打实以后，咱们就可以准备种水草了。像矮珍珠这个水草，我平常呢很少拍视频。你像咱们玩无碳的水草缸的话，我一般呢都会推荐你们去种珍珠草。像这个水草呢，它又好养还能爬满，它无非就是长得稍微高了一点。这样定期给它修剪一下，它缸里不会很乱，而且水草的状态好，它对于整缸的生态来说它是有优势的。咱们如果给鱼缸装上二氧化碳的话，你像爬地珍珠迷你牛毛迷你矮珍珠这些随便挑随便养。而这个矮珍珠呢，它就介于这个珍珠草跟这个爬地这一类的中间吧。它在没有碳的环境下呢，确实能养，但是你要去比珍珠草的话，它的速度要差一大截。它的优势呢，就是长起来以后它是平整的，而且你看它的叶子呢挺漂亮的，它是这种小豆瓣叶，长满缸的话挺好看的一个前茎草。咱们在种的时候呢，可以给它稍微叠一下，你看顺着它根系的这个方向给它种到水草泥里面。或者你把它理开以后，你看这样顺着它茎部的这个方向，这样直着给它种进去也可以，这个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。正常的话就这样呢给它种满就可以。我刚才想了一下，我把缸里的石头呢都给它拿掉了，我准备多种几种给你们做个对比看一下。像这个水草，它既然在无碳的情况下长得不是很快的话，你种的时候这个间距呢尽量给它近一点，这样只要这个水草它稍微一长，它自然就连成一片了。就这样，我把这个缸里呢多半的区域都给它种了这个矮珍珠。回头我把这个缸呢放到那个爬地跟挖耳中间，到时候咱们可以对比一下，看看不同前茎草的效果。我准备在这个缸后面的位置呢，再给它种一盒珍珠草进来。你看，把珍珠草呢给它种到这个缸后面的位置，这样后期呢作为一个后茎，咱们也可以看一下这个好养的跟一般情况的它的长势区别有多大。然后我又拿了一个水罗兰，我准备给它种在左后方的这个位置，这样就能对比一下超级好养跟好养之间的区别了。就现在缸里的这3种水草，刚种进来的时候，你可能感觉它们都是差不多的。我估计不用很久，1个周以后，这个缸里就能看到明显的差距了。你像咱们在鱼缸里想给它怎么造景都可以，但是呢，前提是你得把水草给它养活，这缸的生态它才会稳定呀。像这种鱼缸的类型呢，它是属于偏生态的，它对过滤器的需求也不高。我现在给它加水进来，你看加水的时候找个东西垫一下，这样呢水草不会被冲起来，这个水呢也是清澈的。后期那些小鱼的粪便什么的是沉淀到底床，由底床分解，植物吸收掉的。这个过滤器最重要的是有一个除油膜的进水口。你看在后期呢，鱼缸上面经常会有一层这样的灰尘或油膜一样的东西。有了这个除油膜进水口以后，你看它就可以把这些水面的灰尘给它吸走。咱们呢也可以配合上浮型的鱼粮来喂鱼，这样食物残渣也可以给它吸走。这样呢，缸内再搭配一点工具鱼虾，控制一下藻类，你就会发现这个鱼缸它后期的维护打理特别简单。就这样，先给它养起来，过几天长起来以后再给你们看效果。